啱啱睇完电影《凤凰》，就是一种战争时期的爱情。而家呢部咧就是最真实、最现实的爱情电影《苹果》。女主角范冰冰就表示，另外一位男主角梁家辉就是她偶像嚟嘅。范冰冰是我的那种好男人的代表。说真的，以前在香港的男演员里面，我喜欢两个，一个是梁家辉，一个是刘青云，因为我觉得他们演戏很好，而且都是那种，其实长得不是百分之百的帅哥，但是非常的有型，而且让你觉得很有安全感的人。而苹果的激情戏依然都是成为焦点，冰冰就为激情戏被删而感到失望。不过佟大为就同记者大谈拍完这部电影之后的一段插曲啊。还好，拍完了我拍完这个戏休息了一个多月，然后中间又去客串了一个电视剧的民工。拍完的第二天，我就去客串了一场戏，就在南京演了一个戏，然后后来还演一场戏，还把我挂在他们那个碟的封面上。娱乐圈城记者广州报道。